了吗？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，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。月儿飘飘，船儿也摇啊摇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，你离开的每天我都是煎熬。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，你离开的每天我都是煎熬。你学会了吗？抖音